现在广州的企业已经出现了大面积的滞留，就是在广州火车站那边，很多人拎着包，但是他们压根就不知道该去干啥。因为我是在广州做营业执照代办这一行的，所以很多老板的情况我特别了解，他们连自己都养不活了，招人的企业几乎都是爆满的，要么就是不缺人，所以呢，他们要么回老家，要么在广州这边躺平。就业的形势已经严峻到什么程度了？本科毕业在广州找不到工作，这个就是2025年正在广州发生的荒唐的现实。这里是广州北站附近，现在这个实体店的生意确实不好做呀。你看这一排，大部分都关门了。走在这个大街上，到处都能看到很多的空商铺。找工作处处碰壁，从来都没有受过这样的委屈，要么就时间对不上，要么就10块钱1个小时，一年4季不允许请假。我又不是7老80的，我年龄又不是很大，为什么早就被社会淘汰了？9月2号早上9点，好吓人啊！呢，起码有大几千人。广州的生意不好做啊，看到没有？个个都拆了。那美发美容批发市场倒闭了啊！这里是商营里，看到吗？倒闭了。广州最新2025年的人均工资已经公布了，我看完之后简直就是根本就不像网上说的人均过万，那月薪过万的人占比都不超34%，而8000的人呢占比才10%左右，月薪3、4、5千这才是常态。省吃俭用一年能存个万把块钱，我就想问，广州那些月薪过万的人，他们都是做什么行业的？广州今年最惨的行业，欢迎来比惨：房地产、装修、装饰、建材、女装、娱乐、餐饮、珠宝，这个母婴产品、婚庆产品。这些行业有些是赚得少，有些是亏钱做，最惨的是连店钱都收不回來。我真的就想問一問，有不慘的行業嗎？我依家喺廣州，呢度係千年商都啊！以前呢邊各大專業批發市場都係人山人海，商業街都係人頭湧湧嘅。依家啲專業批發市場冷冷清清，好似中大寶匹市場啦、番禺嘅沙溪酒店用品批發市場啦等等啊，都少咗好多人啦。街邊啲商鋪關門大吉嘅一大堆，經歷過呢幾年嘅洗牌啊，啲實體店真係太慘啦。你看，哪裡有人嘛？比城管清理過還乾淨啊！不，鬼子掃蕩都沒這麼乾淨啊！外面沒有人，裡面都是自己人。我觉得廣州馬上也完蛋了。我這樣一講，有很多人又跳出來給我抬槓了。你又販賣焦慮啊？你看看，廣州8月份之前已經有人回家過年了，就再也不上來廣州上班了。不用多久，我覺得廣州會流失500萬人口，而且現在全國的大城市大部分有可能會流失30%的人口，直接回到農村。現在你去刷抖音，看到很多人已經回到農村裡面躺平，回到農村裡面創業。你看這些大公司有哪個不裁員？你跑到樓下裡面看看，到底還有哪些門店是租滿的？除了那幾個核心地段，你所見到的大部分都已經清空了，都寫着旺鋪招租，旺鋪還要招租嗎？整體情況就這樣了。深圳、北京、上海，它也是這樣。你回頭來看就知道，在這麼爛的經濟環境之內，上半年我們要幹的是什麼？先保住自己的飯碗，下半年就保住自己的老闆。生意越來越難做，守住好你自己的口袋。什麼是真正的廣州？這叫做真正的廣州。城中村，那深不見底，然後這個距離大約是1米，這個車過去都很，這面全部都是這種小，這才是真正的廣州啊！超級近，2個垃圾桶，2個樓之間很近啊。這地方還通道呢，垃圾桶老多了，老多老鼠了。這面就是窗子，哇，這是真正的廣州，不是那種大城市的燈火通明那種感覺。
一般很多人其实他们都住在这里面。这里面的话，老多房。我到底是继续留在广州呢，还是回老家？我现在在广州找不到合适的工作，不是说完全找不到，除非你是向下兼容。大部分现在广州的工资已经跟我老家的工资差不多，也就是3、4千，好一点的也就5、6千嘛，7、8千或者往上走的已经非常非常少了。我离开老家来广州，想着这边有一些机会，有发展，老板都跑路了。如果要是回老家的话，3、4千差不多，我不用租房子嘛，感觉3、4千也能活得了。在广州3、4千，我活着都费劲。我租房子呀，我1个月根本就不够开销，我觉得压力好大呀。我这个阶段又特别尴尬，33岁又没结婚，又没生小孩，好多公司都不要我，他们怕一把我招进去就结婚去了。你们给我支支招呗！我现在感觉特别慌，我现在慌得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兄弟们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在广州番禺市区为什么这么荒凉呢？看一下，很多店铺基本上都是关门的，一条街下去看不到几个人。我记得我上高中来这里的时候，还是非常的繁华的。我看一下，基本上很多店铺都已经关门了。现在广州的情况啊，真的是太反常了，已经不是几年前的广州了。而且啊，今年呢，好像各行各业都特别的困难，工作也越来越难找了，工资下降了，写字楼、厂房很多都是空着的，因为很多老板呢，哪怕是抵押车房都坚持不下去了，很多人呢也要失业了，但是每个月呢都还要面临还贷款，新房卖不动，二手房市场呢也不是特别的乐观，就连人才房都开始内卷了。你像路上的滴滴司机和外卖小哥越来越多，农民工呢，因为工地上找不到活，已经提前回农村老家了。所以啊，在广州的你们还好吗？现在广州各大商场都是这样子的吗？今天在融创茂这边，整个商场都没几个人，现在经济都这么萧条了。今天我在周围转了一圈，发现周围好几家店都关门了，反而在路边摆起了摊，而且门口的队伍越来越长，感觉比过年的时候还热闹。作为一个土生土长的广东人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种场面。现在的生意环境，说實話，壓力大到誰都喘不過氣。從來都未見過廣州有咁多門店倒閉，今年到底係點啊？我出去收個黃金轉咗一圈，廣州各個區大街小巷都有好多空房出租，同埋啲門店轉讓啊。有啲空置半年以上，甚至1年啊，都係租唔出。唔通人都返屋企啦咩嚇？唔喺廣州發展啦咩？我睇亦都唔係啊嚇。你見晚上嗰啲公園啊、廣場免費嗰啲地方人仲係唔少嘅，原因到底係咩呢嚇？都唔消費，各行各業生意都唔好做啊！而家接落嚟應該點算呢嚇？錢真係越嚟越難賺啦嚇。廣州今年至少倒閉2000家的化妝品工廠，現在整個的實體企業已經進入到了無力經營的狀態。有些看起來生意好的，也都是虛假的一個繁榮，沒有什麼利潤，捲得真的是太厲害了。今年8月份，對於絕大多數的化妝品工廠來說，只旺了1個星期，完全不誇張。剛招過來的工人，你說馬上辭退不好吧？撐1個月實在撐不下去，最後只能辭退。現在如果說有些工廠實在撐不下去的，趕緊關了，及時止損，因為明年會比今年更難。到现在还有一些工厂都没开工，你说这个大环境和行情有多差？真的不敢想象，到年底又有多少人要倒下。今年有大把的房子是租不出去的，路上也是贼冷清。看得出比较火热的职业应该就是代驾滴滴跟外卖小哥，但是这些工资又少得可怜，月薪4000块钱，扣掉房租水电根本就没剩多少。你们说在广州这边还有机会吗？今天是1号，给你看一下搬走了多少个档口。那他家后面看到这儿，你们还敢做实体店吗？有一家是跟我们一样做了7、8年了，7、8年了，熟客也不少了，直接不要了。今天的熟客啊，真的他根本就不来了。熟客不来，新客也没有看到啊，所以基本很难维持下去的。所以其实能逃得出去也不错呢，在这里根本就是温水煮青蛙而已。我们要不是拖家带口的话，实在没办法的话，我们也想回去，想逃出去的，真的。没用啊！
好久没有去青年路这边了，今天过来这边逛一下。这边已经很少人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街上这些商铺都是关门的多。现在是早上10点半左右，然后我们一路走的话，会发现真的非常的萧条。这里以前非常多人的，以前周边有好多厂，很多厂妹啊、打工仔啊、下班啊都会来这里逛街。现在附近的厂搬走了很多，然后呢，房租又贵，所以很多人都没有来广州这边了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疫情过后钱更难赚了，工作也不好找，工资也越来越低了，物价反而上涨了。广州没事做，老铁现在招工的也没有，发货的也没有，全部都在这里玩。现在的就业哪里是以前的就业哦？现在的就业不是以前经久饮食了。广州现在的就业摊你会死，跟你们学你们这普及子干每一级子干下来都要后悔的着。啊，现在死着广州，有些好像刚来没几天就又想回去了。像我们在广州，现在已经有很多大型的夜市，现在都已经开始摊位招租了。很多的摊位其实已经倒闭了，特别是那些不会做私域，然后呢也不会做运营，味道也很差的，接下来了肯定只有倒闭这一条路了。让大家看一下实体经济的萧条。我今天下午带孩子来我们楼下的这个书店看书了。然后我就正好把我们楼上这个商场的楼上1到4楼全部转了一圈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空铺率基本是达到了80%，就是原来生意很好的，你看这小火锅全部都倒闭了。其实我转了几圈以后，我内心还是很心酸的。哎呀，现在这生意咋这么难做呀？投资1个多亿的广州文和友，我今天来打卡了。我来之前就本来我想着肯定是很多人，但我走在这个地方真的感觉特别的萧条。你看那个上面那些，就整个感觉就是很萧条，咋没啥人啊？我们进去看看吧。走到这个门口，你看这个挺讽刺的，字节排队，文明礼让。没有一个人排队啊！有个什么荣天记吃的也没有人，柠檬水也没有人。这层楼怎么会这么萧条啊？投资这么多钱，文和友大家印象中第一个就是长沙特别的火，对吧？第2家他们开的就是在广州，当时开的时候排队都排几千人都进不来的，现在居然一个人都没有。我们进去看看吧。第1家就是文和友臭豆腐，这个店居然关门啊！这个装修的其实很有氛围感。它打造的感觉就像民国时期的那种感觉，你看这种感觉其实装的还是不错的，只是在广州这边，没有做起来。这个彩票店关门，这边有个刘记，老长沙应该是长沙一些比较长沙风味特色小吃也关门，这个炒螺明也关门。我的天啦，这楼上基本上就空的了，然后3楼其实整个吃饭的地方灯都没有开了，全部关掉了，基本上全关掉了，一家都没有，门都挡起来了。这个感觉应该就是等于是半倒闭状态了吧。自己过得不怎么样，还见不得人间疾苦啊。阿姨，你拿这个去吃吧，这个是好的。那个你不要再挑这个，你拿这个吧。没事的，我没事的。没事，你这个你不要吃了，你拿这个去吧，这个是好的。那谢谢你啊。没事。一个西瓜10来块钱。